人像视频会发光 ，Reno 探案心不慌。本节目由幻彩人像视频 OPPO Reno 5系列独家冠名播出，跟随灵魂找到你，一起上 Soul 玩推理。本节目由1亿年轻人都在玩的社交平台 Soul APP 赞助播出。要当名真人，就到 M 城明星大侦探长沙旗舰店即将来袭。请文涛侦探挑选搭档，搭档一定要趣味相投，还有足够的默契。最重要的是来自同样的星球，有一样的灵魂。所以我的选择是去 Soul APP 上找到它。这里居然有这么多好玩有趣的功能，可以找到灵魂搭档。Yes， 跟随灵魂找到你，一起上 Soul 玩推理。下载 Soul APP， 搜索“明星大侦探”，参与活动赢金条。本节目一共7位玩家，在每期设置的游戏剧情中，分别有侦探、嫌疑人、真凶3种身份。游戏设置双侦探模式，真凶隐藏在嫌疑人之中，只有真凶可以说谎，只有找到真凶，玩家才获胜。游戏设置侦探抽金，每期抽取角色卡时，每位玩家将获得1根金条。如果真凶逃脱，则真凶获胜，其余玩家将所有金条交给真凶。如果抓住真凶，则投票正确的玩家保留金条，其余玩家需归还金条。2位侦探各自投票，若2次都投对，则均可额外获得1根金条。庆奢年间，百姓安居乐业，世间一派繁荣。盛世下，文人墨客不断涌现，所有的名流雅士都汇聚在了江南。其中，最为世人追捧的是江南4大才子，他们各自引领一大流派，在一众文人中独领风骚。庆奢24年1月7日，众人齐聚江南甄府，召开曲水流觞诗会。让我们以茶代酒，以诗会友。曲水流觞就是江南文人最盛行的一种文雅之戏。大家围坐在河曲两旁，将酒杯放置在河流的上游，茶杯顺流而下，随机停在谁的面前，谁就要取杯饮酒。嫁鸡随鸡啊！我觉得这位仪表堂堂的少年说的非常正确，你应该就是张才子的涛书童吧？正是在下。今日初来乍到，不如大家先做一下自我介绍吧。我是这赫赫有名的张才子，这说明我是你们都认识的啊，我就不介绍了。哎，谢谢。我是一位大才子，我的文风非常之温柔，我就是一朵穿着衣服的云。每当我微醺的时候，我就变成了晚霞啊！谢谢各位啊，好嘞。哇，好浪漫啊，好喜欢呀！厉害，不，别吐啊！还有我们的真才子啊，我呢就是真才子，我饱读诗书，各位应该也在很多书刊上看到我的文学作品。这是我们家主人，真才子。喂，你看这边是看着这么隆重啊！虽然我穿得非常像一个主人，但是大家看我的身材，您的身材非常简约，这是一个，我是保护这一方平安的呵护院。这是一位自学成才的保安大哥。您是？我是新朋友。不是介绍身份，是介绍你本人。你就叫新朋友。我就叫新朋友。好，新朋友，哎，欢迎。但我又不是新朋友啊，你又不是新朋友，因为我是真才子的老朋友。是的，因为我跟真才子自幼相识。那我在这个院里什么工作呢？看我这一身，对吧？穿的比较有文化，比较有文化。对，比较有文化。你是不是打底穿多了？你为什么写这么大只啊？不是你们俩，他是护院吧？对，真的他好大只啊！我也就录了几季了，终于遇到胸比我大的了。半头肌，哇，厉害！真的吗？大胸护院。没有，可能是因为我今天穿了秋衣。
然后呢，我现在在府内呢做真才子少爷的启蒙老师。对，是位先生啊，先生好，哎，先生好，先生好啊。对。我是尘世间一迷途小马夫，下马问前程，相知有几人？今天很高兴能够受到主人的邀请，来参加这样一个具有特殊意义的文人集会。哎呦喂，你看你这位下人啊，错，请不要叫我下人，我是一等下人。对，编号9527，大家直呼号码就可以。是啊。哦，我的名字非常简单，既然是个马夫嘛，萨其马。萨其马哦，哇，真好吃啊，看着长肉啊。3天前呢，我在府上发布了告示，请各位才子来到我的府上参与诗会啊。庆奢24年1月7日，晚上7点将举行曲水流觞诗会，请全府上下准备2道诗会的题目，参与诗会。诗会席位将由抽签随机决定。我已准备好号码球，届时我将当众依次在号码球上写下1至7的数字后，逐个将编好号的号码球放入事先准备好的抽签箱内。本人最后一个抽签，全部抽签结束后，诗会正式开始。真才子庆奢24年1月4日。好，就这么一个告示，昨天晚上我教了他一晚上才会念呀。哇，你这个萨其马真的是好厉害啊！主人，不错，今天发挥可以啊，感谢，没给下人丢脸，没给下人丢脸，你在干嘛？你说大胆，他是个萨其马，听这个名字就感觉上不了桌子，这个人啊。刚刚大家都已经抽完签了，然后呢，我们就可以依次出题进行作诗。好啊，各位公子好。哦。哦呦！你看见没有？他带着2片腮红来啦！我是沏茶。哇，好美哦 ！So great！ 才子们好，才子好。哎，哇，大美妞！你好。各位公子好，我是甄府上的丫鬟，叫做沏茶。不要在曲水流觞里面吐。萨其马怎么回事？你淡定一点，不要太甜啊。今天呢，我是不会作诗的，但是我是府上很厉害的茶艺师，号称7杯茶，哎，是个好茶。哎，你这个嘴怎么弄的？是1、2、3。对了，沏茶，你可以用旁边的笔墨记下我们所笔墨是什么东西？你可以用旁边的笔墨记下我们所出的题目，辛苦了。好的，老爷。背后寂寞，寂寞。年轻人好自为之，好自为之啊。那大家请坐吧。哎呦，现在是诗兴大发，是等不了了，什么时候开始啊？先由本书童来打个样。我出的题目是《文韬武略》，哦，还有南北往事。哦，南北往事。好，下面到谁？张公子吧。我出的题是《西域神犬》。与一个厨子。那么我出的题第一个字非常之深刻，只有1个字儿，我。是不一样的烟火。对啊，好了，有深意。第2个更加是我们的好朋友，他的这个诗的名字叫做新城。我新城哲灵。哎，这是我。来，萨其马。萨其马也可以吧？哇，你看这个样子，这是怎么了？哎呦我天！哎，静电，你看那裤子湿的。
暴露了我里面有一条纯羊毛的秋裤，我电死你3拼8好会发电呀！哇，它是一个发电厂啊。敌人也准备了2道题目啊，不才，请各位指教。好啊。第一道题，名叫如何封神。如何封神？第2个题目，封神又如何呢？反学撒番子。我个人认为第2个题目对各位可能稍稍有些碾压。谢谢各位。凡尔赛。可以了，那边那位少女毛衣都织好了，咱们快一点吧，看半天了，他已经，因为他不知道记哪个，太烦人了。哎呀，这位题目一出，让我的题目黯然失色。我出的题目非常的一般般，第一题叫做一般般的酒，一般般。第2题希望大家好好发挥，因为有可能会红。叫做栀子花，谢谢大家。栀子花开没开呀？你写得好就会开，他写得好就会开，太好了，开。好，来到新朋友，来，有一个是以家人之名哦，还有一个叫青梅竹马。哎呀，说的就是我和大才子。大老人。那最后我出的题呢，就是神仙眷侣，还能留到出题之后呢。是的。神仙眷侣。还有一个年纪轻轻就成名。七茶，你是否都已把我们的题目记好？呀，七茶好可爱啊！小心。是的，郑公子。刚才那个动作有意义吗？我就想问一下。那么大家都已经明白规则了吗？明白了。啊！好诗啊！哇！来，好啊！好诗啊！好，厉害！好诗。书童，我们请出宫吗？哎，我正有此意。哦，终于轮到我们家老爷了！哎呀，现在呢，就该让我去作诗了。怎么回事？你们烛火没续费吧？怎么回事？发生了什么？怎么我们一出宫回来，现在就黑了呢？真才子，府中烛火为何熄灭？速派人将烛火点上。莫慌，幸亏我父亲告诉我，行走江湖要多准备一些工具，就容我将我家的传家之宝夜明珠来为大家照亮。就照这么亮夜明珠，哎呦，太棒了！你家是什么背景啊？哎呀，主人，你看这个剑，它没有剑雨，它的距离它不能太长，是吧？它有点像这么扎进去的。啊，谁这么狠啊？
整个院里会射箭的只有护院一人啊。而且会骑马射箭的也只有我一人啊！老爷，你可不能这么诬陷我。是那匹马。这个书童啊，书童是您看如何是好呢？现在，我天，老爷对书童说：“您看如何是？”反正这家里很乱，这不家里关系。对，本来我是想低调的，但不曾想发生这样的惨事，我也就不再隐瞒我的身份了。哦，他有身份。诸位，不错，我就是你的身份就是当朝太子。我此次微服私访下江南，就是为了一睹江南4大才子。哦，是够赌的，你看多赌心啊！这死了一人。对，不曾想竟然在我面前发生了如此丧心病狂的事情，真的是胆大包天啊，无法无天。你们都是嫌疑人，对，我一定要把这件事情查清楚。现在就由张公子来安排调查吧。好，今日之事，我奉太子旨意彻查此事，你们5人定有凶手啊！现在是庆奢24年1月7日。根据我作诗的情况，我推测现在时间是晚上8点半左右，我们相聚在真才子府中举行诗会。不料轮到真才子作诗之时，竟然烛灯骤灭，院中亮起后，真才子已身中短箭，气绝身亡。犯下此等滔天大罪之人，一定就是这场诗会在场的人，分别是江南4大才子之一大才子。哎，对，大才。甄府的私塾先生新朋友。甄府马夫，小人今年年方37加上1。甄府护院何护院22。甄府丫鬟沏茶，沏茶今年20岁。哦，他脸上的腮红是扇出来的，对不对？对，这是自己。今日诗会众人都在一起，我护送太子出宫之时，你们也都说待在一起，没人离开座位啊。凶手就是用灯熄灭的那几分钟摸黑杀人。目前来看，大家时间都是一样的。我能作证，因为我们的蒲团旁边都有铃铛。是，只要有人一走动，哎，那我问一下，刚才在灯黑期间，这个铃铛有响过吗？没有响过，所以我能够作证，大家都没有离开自己的位置。哦，这边呢也有铃铛，然后沏茶那边我也没动换，因为他的位置吧都不太需要动换，因为他正坐在他对面。哦，所以我不敢说。目前来看，大家时间都是一样的，盘问时间也就没有意义了，所以我们直接搜证吧。太子，我来安排吧，你来安排。就由张才子和护院，还有新朋友和我们4个一组。太子，你觉得我不够资格你在一块儿搜证吗？对。要不看你是个太子。萨其马、沏茶和大才子一组，你们3个人搜证。既然太子交代，我们一定照办。加油！加油！第1轮现场搜证，7名玩家分为2组，轮流取证，限时10分钟，每人可使用幻彩人像视频 OPPO Reno5系列拍摄10张照片。
来吧，我们首先来领一下我们的探案神器。你哪位啊？太帅子，太帅了，太帅，太帅了，真的。太子，年龄。他们几个我可是第一个投奔你的，将来在朝中，哎，您要是登了基，好，来，赶快拿我们的探案神器吧。哇哦，走吧。哎，这算是一个什么证据吗？这是他的，这是谁的？这太子呢？我书童的卷轴，上面画了什么？江南4大才子，没什么用啊。我本是微服私访，想要一睹你们的风采，不曾想唐才子沉迷女色，请不来。而在今日，这个真才子也不幸离我们而去，实乃我木兰国之遗憾。本太子近日听闻，在 Soul APP 上，每个人都拥有属于自己的奇特星球，而我有很多个。为广大贤才，本太子经常用它来结识各路拥有有趣灵魂的英雄们，为国所用。快下载起来，让我在 Soul APP 上找到你。感谢1亿年轻人都在玩的 Soul APP。我去真才子的房间看一眼吧。不知其美，北大还行。这几本书也是气人嘞。哎，来了。别说，还真有点大老师的意思。OPPO Reno 5传情镜，只要对着此镜画上一颗爱心，所爱之人便能接受到你的情意。这是谁呀？这个人是？又都是这种满满坑坑的。太好了，来了成就感。一个破烂的女士的衣服。哦，看这马棚里有啥？哎，这是个什么？有个箱子，有一把锁。9527，这是萨琪玛的鞭炮。这匹马，哎，乖，别踢我啊！看看这里面有没有钥匙。哎，门外有什么东西？一个丝巾，馒头。丝巾上写的是秋香。萨琪玛这里面有一个丝巾写的秋香的名字，并且有一个馒头。萨琪玛为什么我藏一个馒头？先拍一下。哎，萨琪玛把他杀了。哎，7259，这也不是密码锁呀。张才子，啊，哎，这是。
大才子张才子被画了叉，真才子打了勾，真才子死了。可以讲4大才子找钥匙。哦，有一把钥匙，这应该是开这个小密码箱的。今夜你并没有来，我的爱还一直在，痴痴等你的马夫。看来萨奇玛老师是一个痴情的男人。我挑夫君也要如唐才子之般。沏茶。哎，这是什么东西？馒头。一馒头之恩，我一定会回府为你复仇的。我看看什么样？他是说那个他要为夫人复仇，我回府为你复仇，那他就有回府就有离府。哎，这有一个箱子在哦，需要一把钥匙。哦，这是什么东西？发现一封密信。爹娘，在你们收到这封信以后，请务必快来救我。我要比对一下字迹。时间还剩3分钟。哎，朋友们啊，这是不是延时装置？哪个？这个灯笼，它这连了个线，你看它跟别的灯笼里面是不一样的，而且里面的蜡烛是倒了的。咋？它这里面这是一个，你看它这是挂了个啥？挂了一个，这是一个小铜锣。不是，它不是小铜锣，这个应该就是装蜡烛，就是在下面装蜡烛吊蜡烛的，但是蜡烛倒了。一蹬它，这就是表示它用这个可以控制烛灭。这不是延时，就刚才熄灯就是指它。那这线是通往哪儿呢？线通在哪儿？在这，你不用从上面蹬了，在这儿，到这儿了。然后呢？它从哪儿上来呢？然后呢？又挂到那儿了。哎，啊！这有个弩，他用这个射的这个箭，那就说明这就不是熄灯的装置了，他就人不用去对面真的去射，可是他咋弄的呢？蜡烛一掉，他一蹬，这根线是一直连在这个弩上的。对呀，那应该是同时的，就这个箭射出来，可能那个就把那个蜡烛给拽下来。你看啊，这个扳机触发是需要往这边收线，对吧？对。可是这个灯吊也是需要往这儿收线，它这个力到底是怎么使的？那就是那个人一边拽一下，拽一边，然后这边溅出来，另外一边导致那个蜡烛熄灯。那就他得等灯暗了之后。对，是不是两个人配合？两个人配合。这是一根绳吗？是一根绳。不，这不是一根绳，这两根绳吗？这两根绳，这是这是两根绳，对。那就是蜡烛是蜡烛的事儿，然后这个箭是箭的事儿。计时开始。你研究一下那头是什么？9。这个长度的话，6，谁都有可能。但那它怎么弄回去的呢？2、1，时间到，请离开现场。走吧，朋友们。给大家介绍一下，其实我还有另外一个身份。我知道。
我本人还是真府的信息产业研发部主任，明白。多年的苦心终于派上了用场，给大家介绍一下啊，真府，走。哇，这是我们研发部多年心血的积累。哇，这个叫墨镜吧？哇，这个2个小圆的东西，这叫墨镜眼镜。墨镜眼镜，对，戴上它，你可以遮挡强烈的光线。这样会不会好一点？开一点，米老鼠。好，各位，请拿上我们多年心血积累研发出来的探案神器。各位请。哎呦，我们研发部50年的心血，你刚才这一摔掉了30年。我对不起你。各位请。这个户型是属于中式典型的一院一堂。一院一厅，对，合院，一院一厅。哎呦，好。为什么我们着急要卖呢？这个院子不敢再住了。你到底是不是一个好的销售？你怎么什么都告诉我们啊？来，赶紧搜证。萨奇玛，我去这里搜证一下好不好？随便。主人一死，这个地方就是我们下人的天下。我不是下人，吓死你！下人，新朋友哦，这是新朋友的房间呢。以我多年搜证的经验，有 GoPro 的地方，就一定有线索。新狮肉丝。新狮说饿，新朋友是个吃货。还有啊，北大还行，一无所有，嫁给爱情，难得跟夫人一起享受。难得跟夫人，甄夫人，新朋友跟夫人有私情。哟，珍，当年你我情投意合，他却将你强娶，狠心拆散。真奈，我就知道你们俩有问题。坐实。赶紧破案行不行？桌子底下有东西吗？哦，有个条。我找到了一个条。诉状：甄府甄夫人贴身丫鬟秋香偷盗珍宝五彩斑斓黑珍珠，被夫人发现。气急败坏之下，竟将夫人推入井中。哦，他为什么要藏这么一个东西呢？哎，这个抽号箱是有夹层，你看，它应该里边有个机关，它可以控制它要抽的号，是吧？对。那我就跟那魔术师变的那个明白，道具小兔子，那这东西怎么给它给掰开呢？它应该有机关。这是瓷，哎，我那边有斧子，它应该有机关，不能用斧子，得用那个，得用城斧，得用那个电钻，得嘞，得用深深的城斧，电钻。
哦，咏春是这样，这有什么东西？哇，有一个浪漫的雪。香香，香香。钥匙在哪里？这里也没有。哎，哦，我跟踪真才子，果然看到了你说的那个没有天生的女子。要是你当初还爱我，哦，这有一个钥匙。秋香啊，半拉馒头，拿着没有馅的风筝吃的半拉脏馒头。这个馒头有什么玄机吗？石头，这儿有一个小铁花。小盒子，过来。大才子来了，您说，世间只有你能完成这个任务。下水去把那个帮我捞过来。兵器，我给扒拉过来啊。好，我从桥上扒拉吧。你的时间只有最后1分钟。一闪一闪亮晶晶，满天都是小星星。但为什么是新朋友呢？因为他们俩有奸情呀。珍珍，今夜你会不会来？我在马厩等你来，你的马夫。你也爱上了他。萨琪玛，你怎么回事啊？哎，那这就有问题了。10秒倒计时开始。如若将你比作天上的一颗星，我愿你是最暗淡的那颗，你的马夫。我没写过这个。 You are horse husband。你是这么翻译马夫的是吗？主人。时间到，请离开现场。幻彩人像视频 OPPO Reno 5系列，记录清晰时刻，第一次集中推理。案件扑朔迷离，但是我们找到了不少线索。是的，我们先把4大才子以真才子为中心。 是这个真假的真吗？就这么着吧，看懂就行。大才子目前什么也不知道哈。新朋友，教书先生，对，和护院，大骑马，表面是个马夫，沏茶，表面上他是夫人，实际上可能是个强娶的。他们俩是有一些青梅竹马。 沏茶是甄夫人的女仆，对，这才子大才子和我今天受邀是理所应当。甄府的这些个下人，他们未必是长期的下人。我们请各位进来。很棒，谢谢太子带我们来到他的宫殿东海龙宫，这是个龙王爷的太子吧？台上那一坨特别像不小心被笔那个划过的是你专心画的画是吗？对，那是我还原的案发现场，哎，非常的真实。要不是我跟你一起搜的，我还真看不出那是啥。没关系。萨奇玛，本年度最佳翻译，请大家叫我 Horse Husband。哎 ，Horse Husband，Horse Husband，哎 ，Horse Husband。来
萨第一个发言。真的假的？是我从来没有过这种待遇。这个就来了，来，这位偏分少年来。首先第一，本案我的搜证记录，你快点，案情你找照片就好好找，相当复杂。2-2，这明明3在1，炸了，王炸，要不起，顺子，拖拉机，要不起，还有谁啊？本案案情相当复杂，所以小人昨夜我夜观天象，发现9星连珠，觉得事有蹊跷。9星连珠必有怪异。今日我发现本家主人死于非命。我认为这是一个找死的故事。找死？找死的故事。为什么叫找死的故事呢？死者抽到了4，不是巧合，他找死，自寻死。他的球在他身上，你们发现了吗？但是盒里还有一个球。请把您的这张照片借我看一眼。哦，双死。请各位注意，很明显这2个球的大小是不一样的。哦，我们应该是在抽签完了。2种可能啊，一种可能，死者真的是找死，他自己要坐在4号位。对，就是他怎么设计呢？他把7个球往里放的时候，动作的顺序和动作的性质很重要。他不是把7个球拿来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不是，他是再把球挨个写上数字1、2、3、4。放到4号球的时候，他把4号球悄悄地从缝里摁下去了，夹层，4号球没了，谁都抽不到4号。但是问题在于，他之前的倒数第2个人会发现盒子里只有1个球，就抽完没有球了。对，按道理应该还有2个球才对，但是如果里面只有1个球，一定势必会引起怀疑。当然，也有可能死者有其他的设计办法。会不会2人合谋？但是这个人他怎么能够确保4号球一定被死者抽走呢？他不有俩4号球吗？对，死者把球放进去之后，第6个人抽的时候，也就是死者之前的那个人抽的时候，手带进去一个4号球，放进去，然后他把另外一个球抽出来。对，这个是对的。这个4号球在里面被死者最后抽走。现在是这样，就是倒数第2个抽签是3个人同时。所以刚才的可能性就排除了3个人同时抽的。肃静，听太子说话。第一个是打了太子，第一个是新朋友，第2个是我。新是第一个，新第一个抽的。对，2太。新。对，第3个是张才子，第3个是张，第4个呢？剩下你们3个一起。大撒和，大撒和。死者是最后一个抽的。如果说我们3个人同时把手放进去那就不存在起疑心的问题了。反正大家手都在里边，抓一个是一个。我觉得他自己操作是最有可能性的。他干嘛呢？他为什么要把自己放到4号位有什么特别的？4号位好像其实并没有什么特别的。你看最后死的时候不是在4号位。对。
第二个我的推论，如果跟茶和那个题目有关，因为那个题目是浸泡在水里，跟茶杯放在一块儿的。啊，凶手怎么能够确认就第6杯茶会飘到他面前停下？因为那个水流是随机的。哦，这是凶手要考虑的一个问题。我也做了一些猜测，供大家拍砖。你看啊，1号位是新朋友，2号位是和，3号位是飒，4号位是真，5号位是大，6号位是涛，7号位是张。所以6、7现在是侦探，他们俩嫌疑排除。死者是在这个位置，请各位注意，水流在什么样的情况下最有可能会把盘子停在这儿？你先回答是刚才有一个问题，就是4号位凭什么特别？4号位的特别就是在于它是在最中间的位置。就水流如果控制极缓的话，是能够试出最合适的停下的速度。源头注入的水量越大，水的流速越快，对，它停在远处的可能性越大。对，但如果水的流速慢一点，它可能飘着飘到这儿，盘子就慢慢撞到渠的边沿，它就能停下，停在这儿了。第一个上场的是张，所以他一定要有足够大的速度才能把盘子冲到这儿。啊哈。第二个上场的是涛。然后这个时候，凶手开始把水流调小。嗯，还有人调水流啊？这机关可大了，我跟你说。然后一看水流还是不够小，一把它关大了，第3个飘到了这儿，第3个飘到了心。那如果这样的话，那控制人只有他只有。对，就我控制。只有气场。你不要小看古人的智慧，他可能是个人工智能。我们没有小看，我们小看了你的智慧。你现在是太厉害了。太子，我们能不能下一位啊？厉害呢。但你们仔细想一想，这是个必要条件，凶手一定要在第6道题的时候让茶停在他的面前。这个我同意。刚按你这个理论的话，如果想要精准的把这个茶停到一个位置的话，那岂不是7或者1是更好控制的？我只要拉到最大和拧到最小。同意。4号位是在一个湾流地方，它那儿最深呗。它那个地方水流会降速啊，容易搁浅，会减速。如果说这个人明明是在4这个位置做了手脚，说明4那里有个机关把它挡得住啊。你为什么要研究水流呢？为什么不研究一个就可以起来一下就把那个挡住的机关？有道理，那是不是这个精准呀？对，不然你算水流是算不出来的。禁言一轮。因为河岸边那块儿我们确实调查过，我把那水都喝干净了，确实一个没毒，第2个确实没有机关。所以这些疑点，希望各位能够予以考虑。我只是抛出一些自己的分析而已。相当准确，相当哇，这么谦虚啊！哇，你怀疑谁？就是很简单了，就在我们3个当中，我觉得会有一个。谁？大大盒。那就是飒。对，他说一大堆那些，就是把我们带去根本不应该去的方向。然后咱们就跟故事没关系啊。我以后再也不分析任何问题了。我觉得分析完大家看看，但是这样的后果就把这个带到这儿。我觉得说我要把大家带到一个急功近利。但主要我觉得这个水流这个事情有点玄乎，有点对。他干嘛呢？这？哦，我还得看看你。哇，别哇，是。哦喂，哇，就是爱上了自己。心动契合。下一位何护院。哎，感谢。来了 ，coming。我觉得飒飒的这个分析其实是有道理的，因为抽签机关里面的那个4一定是非常重要的一个证据，就是4号位一定有蹊跷。还有一点就是我们知道那个剑，它是一个致命伤，
我们每个人坐的这个蒲团上面都有铃铛，不能移动，不能起身，每个人都不能起身。事实上呢，我们在沏茶的背后，它的左手边跟右手边各有一个机关。机关？左边的机关是这个灯笼，上面有一根细绳，它绑着的是这个灯笼下面，你看有一个铁片是放蜡烛的铁片，一蹬就灭，烛火就灭了。哦，这个旅人，人工智能。右边有一根绳连着树上的一个弩，哎呦，这个弩上面的箭已被射出。行了，破了。所以这就是你说看起来像是我，看起来是你，太揪着你。它是完全靠那个弩的力量，在很近的地方砰打过去的。这两个都是一个可控制的线控装置，甚至不是延时装置，是线控装置。线控即时装置。你今天画这个妆就特别像一个线控木偶。平民寻白羽，莫在石棱中啊！这个机关我就非常好。接下来呢，我就非常沮丧地去了真才子的房间，他那里面有个账本，庆奢23年，经过盘查，府里一共丢失了1000两银子，1串玛瑙项链，7个翡翠镯子，甚至丢失了我与相公定情的五彩斑斓黑珍珠，就是他太太甄夫人的甄夫人写的账本。本夫人一定要查清楚是谁手久久不干净，府里发生过盗窃案件。另外呢，他桌上还有一些非常精彩的著作，比如说普通家庭、不知妻美、烦里烦妻、一无所有、北大还行。这听上去就是个那个，这个人很欠嘛。这只能叫著作等身啊。他在凡学界有一定的地位啊，这是真才子。我下面就去了大精彩的来了，才子的房间。哦，你看这个全是我的东西。哇塞，我是一个出没的人，法力提高。好，那个怎么突然就这么欢乐？那个杀人动机呼之欲出。呼之欲出。首先呢，发现了4本情诗。4本情诗。这是我，对不起，淡定啊 ，sorry， 让我坠入爱的漩涡。这是一首歌。我在诗里看到，我在诗里看到了你。我的深情就是个笑话。我的深情就是个笑话。我就不爱唱情歌。我知道我就不爱唱情歌。这4首歌。对，好的，好听。打歌打得毫不走心。好，这些呢都还只是啦啦啦啦小小的引子，就说明呢，暗指我们大才子是个情种。情种，哎，种那儿就开花。然后呢，他在墙上挂了一幅非常美丽的仕女图。这个仕女图呢，举着一个特别神奇的物件，叫做 OPPO Reno5传情镜 ，so good。传情镜，就是这个镜子啊，可以传情。传情，这个非常美丽的女子的这个传情镜的画像旁边，还有一行情诗。我曾重金买到神奇的 OPPO Reno5传情镜，赠予你，赠予你。传说这是为2个相爱之人所用。传说这是为2个相爱的人之用。只要对着此镜画上一颗爱心，画上一颗爱心，所爱之人便能接收到你的情意。之人便能接收到我的情意。可我再也无法在此镜上看到你画的爱心。But I never see you again。如今天人两隔。又狗带。真真相貌历历在目，真真相貌，真是甄夫人的甄夫人没有错，就是甄夫人。好，然后落款是大才子，大才子。然后我为什么100%更确定是甄夫人呢？因为在他的抽屉里面还藏了一个蓝色的包裹，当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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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秀出来它是什么？里面是一件伤痕累累、破烂不堪、挂得七里八拉的一个女士的长衫。在旁边还有一些挂烂的碎布条。这件衣服是甄夫人定制款。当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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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当 ，Thank you。哎，我们知道甄夫人死了，你们知道这个故事？知道。夫人意外坠井之日，他与我甄才子的那个夫人死了。啊，知道。坠井身亡。
说出你的故事吧。好，你要先问哪个？我的故事好长啊。那我这样好不好？我先说出我怀疑谁，然后我坐下听你说。行，您说是哪个点？我怀疑的就是，反正说搜到谁就是谁，我怀疑的就是大才子。哎呦，我接见了，好，好。问你第一个问题，请问您说你来府上多久？我没有住在你们府上，但是我住在隔壁，我是为了甄夫人搬到隔壁的。我喜欢他，喜欢多久了？有一段时间了。他知道你喜欢他吗？他知道。他有回应你吗？就是没有回应。我是一厢情愿，我单相思，我苦，我寂寞，我冷，我单相思。是不是你送给了甄夫人一个传情镜？传情镜是我给她的一个创意小礼品。然后我搜当时说如何送女友，我们2个一人有一个，只要是他在那边画，我写完之后，他那边就能知道。但是他如果给我回话了，说明他对我爱上我就爱上我了，但是他一直没有给我回音。是衣服怎么回事？这衣服。12月8号的时候，我听见了那才子啊，在他们院儿开始叫唤哭，我就想过去看看吧，因为我不住隔壁嘛。然后呢，我就知道了一个噩耗，甄夫人掉井里了。她坠井而亡。刚才我已经承认了，我非常喜欢甄夫人，是不是？然后呢，所以我就觉得这事儿有蹊跷。然后呢，我就去他们院里游窜，我想看看是怎么回事。我找到了那件衣服。就在花园中，然后而且还是湿漉漉的，还是得破烂烂。当时我就会觉得，如果它只是掉井里头，为什么会破？这也是我的疑点。这个布条你是在跟衣服同时发现的吗？是我去了甄才子的房间，我惊奇地发现了同样材质的布条，我很奇怪，所以我就以为是他害了我们甄夫人，这就是我的动机。下面有请沏茶。我来讲讲我的啊，我在新朋友的房间找到了他写的一些诗。写的什么诗？比如说北大还行。这里面还有抄袭的问题吗？他是这样说的：北大还行，我本年仅10岁就被北大书院录取了。其实我很纠结，因为书院离家太远了。他这个学校呢，又确实还行。我再读一个，就一无所有啊。金腰带太重了，枕头为啥要用玉做呢？枕着都凉，好烦好烦。白玉为堂金作马。也就是说，新朋友从庆奢16年开始写诗，每年1首作品，然后一直写到庆奢23年。然后他有一个很厉害的文风，反里反气的。但是我有新发现在新朋友的房间里，我发现了一个情诗。OK， 什么情诗？来给大家读读看啊，他是这么写的：真真佳佳让他梦一场是什么？真真，当年你我情投意合，他却将你强娶，狠心拆散我们。他以答应与你和离，让我们再续前缘为条件，逼我为他代笔。因此，我只能同意。可还没有等到我们双宿双飞，你就离我而去了。如果这个真真是甄夫人的话，也就说明甄夫人跟我们新朋友是有剪不断理还乱的关系。就是意思是轮到新朋友，也轮不到大才子。我是一厢情愿，我单相思，我苦，我寂寞，我冷。头上的帽子更加绿了。哇，我感觉自己好多余，后背越来越硬了。哎呀！然后这个首先他们是情投意合的，然后另外呢还可以表明，甄才子和甄夫人之间不是你情我愿，是强娶的甄夫人。强娶？他并不自愿，而且狠心拆散了他们。所以你是不是心中有对他的那个怨恨？
今天呢，我给词的时候，我给了2首词，一首叫《以家人之名》，还有一首叫《青梅竹马》。对，这个青梅竹马指的是谁呢？就是我跟珍珍，就是甄夫人啊。对，我们俩是青梅竹马。我从小我就一直跟珍珍情投意合，就像他刚刚说的，然后强娶了珍珍。于是呢，真才子跑过来跟我说：“你如果想见到珍珍，那你就来帮我代笔，不然我就让你永远见不到她。”于是我就到了甄府，他说：“如果你帮我代笔，你就可以跟她双宿双飞。”为什么？而且他俩不结婚了吗？因为为什么？他要才，他要名哦，就是比这个重要啊。所以你看我这么有才，我为什么要屈居于府下？你家条件是不是很好？对，还行。那你为什么穿得像披麻戴孝一般？因为珍珍离去了。对。为什么来这儿？就是因为我为了真情，我是一个非常痴情的男人，所以我来到这里。哎，但我想问一下新朋友，他本来说承诺你们双宿双飞，但还没有兑现他的承诺，这个甄夫人就死了。那你心里觉得这个甄夫人的死跟甄才子是有关系的吗？这个我不知道。我说一句啊，正好就是我刚才想说到这个代笔的这个证据出了，就可以说了，就是这件事儿能解释关于4号位特殊性这个问题。死者的确是找4，但他未必是找死。因为他是一个欺世盗名之辈，在这个诗会上，他是一首诗也写不出来的。还有一种可能，侦探，有没有可能他会把自己出的题目恰巧送到了自己面前？这也是一种可能。我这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一个线索，就是小桥底下的河，那是个水潭子了。发现了一个就是箱子，捞过来的时候打开有3首情诗，分别有2首落款是你的马夫写的，那么写给的人都是珍珍。而且这个话写的特别腻歪。他说：“珍珍，今夜你会不会来？我在马厩等着你，你的马夫。”第2个珍珍，他跟珍珍写的是：“如把你比作天上的一颗星，我愿你是最暗淡的那颗，因为那样就无人与我争抢。但你却如此闪耀，让目睹之人皆过目不忘。”一派胡言！我的文风如果烂到这种程度，那就真是裹着衣服的一朵云了。来了，我这个文风大家有没有觉得很熟悉？很熟悉。今夜你会不会来？我在马厩等你。对，就是这事儿。如果不是萨琪玛的话，他为什么要把珍珍约到马厩去呢？对。但是还有一封情诗，署名是新朋友，也是写给珍珍的。但是3封信放在同样一个箱子里，这个情诗上写的是一闪一闪亮晶晶，隔天都是小星星，挂在天上放光明，好像珍珍的大眼睛。这个是我小时候写的。青梅竹马嘛，小时候。那你知道为什么你会跟萨琪玛搁在一个箱子里头吗？你们的情诗，我只知道我写了这封信给了珍珍。不是，他几个放在一起，他说明，我觉得有那个盒子应该是珍珍的，对不对？好的，我的证据就是这一些。你怀疑谁？我怀疑。哎呦，我差点就戳鼻孔里。好了啊，就先把画放这儿，放这儿吧，先放这儿。我这吹糖，捡起来，我这吹糖了，存着。好的。我这么纯真善良可爱的人，怎么能干这种事儿啊？下一个有请大才子发言。好嘞，行，我的发言故事线主要是针对我们和护院的。我在和护院家里发现都是跟秋香有关系的。秋香这个名儿是不是从来没有在刚才的对话之中任何人触发过？对，刚刚激活的。那么接下来就是都跟秋香有关系了。我在和护院的桌子底下发现有一行素书：甄府甄夫人贴身丫鬟秋香，
偷盗珍宝五彩斑斓黑珍珠，被夫人发现，气急败坏之下，竟将夫人推入井中，致其溺毙而亡。随后携带珍珠潜逃。丫鬟秋香犯下偷盗、杀人2重大罪，不得不诛，请官府严惩不贷。真才子，对，庆奢24年1月1日，对。4个字：一派胡言，一派胡言。3.14 1596。然后那个为什么是在你桌子底下发现呢？他给我的，他给你的，他给我的。我还在这个一个菜叶下边发现了这样的一行字啊，说我也静心的为你打探到了，我跟真才子到了一个地方外的一个院子里，到木卯巷深处一个院子。果然看见了你说的那位美如天仙的女子，手上戴着金桂图案的镯子，被严加看管着。就是说，真才子要惩罚的那个人叫秋香嘛，所以也有可能他正在押管的那个人就是秋香。我后来打开了河护院的一个箱子，然后我发现了一个馒头，放了很长很长时间，感觉跟蜂窝煤一样的馒头。一个人为什么会把半个馒头一直珍藏起来？而且呢，跟那馒头旁边的呢，会有一个香囊，上面写着秋香，然后里头还有一个风筝线，这边还有一个丝巾，上面写着也是秋香，等于说这是秋香的信物。但是河护院为什么家里在珍藏着秋香的所有东西？这个为新激活的秋香是谁？新激活的。就是当年我最潦倒的时候，就是在路边流浪的时候。榴莲臭不臭啊？然后那个流浪的时候，一个美若天仙的女子给了我一个馒头，而且她不只是给我一个人，她就是沿路救济大家，释放她的爱心。这个馒头当时的味道就已经让我流连忘返，惊若天人，但是这个女子更让我流连忘返。我当时竟不忍心把这个馒头吃完。我后来了解到她是甄府的一个丫鬟，叫秋香。一部分原因，因为这个秋香，我来到了甄府，成为甄府的一个护院。那么她也曾经是我的一个希望，但是前段时间真才子突然说他偷东西，要把他压起来。我相信一定是假的。于是呢，他跟我交换一些条件之后呢，他答应我把这个事情隐瞒下来。于是呢，他就把宋书呢给了我，就承诺呢不再起诉。同时呢，大家应该还看到他也贴了一个告示，就说明这件事情是个谣言，大家就不要再去追究秋香的事情了。但是呢，这个人他没给我，一直都没有回来。所以呢，我花重金找了一个菜市场的人，他帮我去调查的。然后呢，在一包菜里面把这个证据给我带过来，就告诉我，确实我形容的那个女子是在真才子的手里。可是秋香现在还活着吗？菜市场的人说她是活着的。那为什么秋香的这个锦囊跟这个放风筝这些东西是怎么回事？这就是之后几年我一直偷偷关注着秋香。哎，我问一个问题，那等于说那个镯子是谁偷的？这是谜，是谜。我觉得从我对他人品的了解，我觉得不可能是他。但是我说句心里话，我也没有证据证明不是他，或者是别人。这件事情的真相，我作为一个护院，我确实非常惭愧，我还没有找到。秋香不见多久了？就是甄夫人坠井当天不见。那1个月呀？对啊，是1周前真才子跟我谈条件，同时说秋香在他手里。好，那么下边这个来，您给我默。小铁花，冬日观赏性园艺，低温状态下只能生长出花苞，靠近火源
温度升高后，将在45分钟后开花。花蕊富含花蜜，花蜜易滴落。在哪？这个东西在哪？这个东西就是在它沏茶的边上，就在它沏茶那个茶具的边上，就是这个花儿。然后那个花儿旁边有这么一个小发票，然后上面写的小说明书。我就觉得这跟刚才我们做事时间就很有关系。你知道我们做事时间吗？沏茶正好在旁边，就帮大家记录了一下时间。7点半的时候呢，是张才子做第一首诗。哎，7点40，涛书童做了第2首诗。7点50，新朋友做了第3首诗。8点钟，张才子做了第4首诗。8点10分，也是张才子做的第5首。然后最后一个是8点20，甄才子他去作诗。他就去世了哦。这个装置是怎么启动？它不是会流出那个蜜，是不是就是自然会掉在一个什么？靠近火源，温度升高后，将在45分钟后开花。它的触发的点一定是高温嘛？7点半里边注意把炉子烧开是在7点半。对。不，7点半炉子烧开，温度上升45分钟以后花才开，所以它花开的时间是在8点15分。那就对了。8点15后的这一杯茶，也就所谓的第6杯茶，要到4号位，要到甄才子那里。所以第6杯茶是有问题的，肯定有问题。你怀疑谁？我现在怀疑的是萨琪玛。你查了半天，他们最后怀疑我，为什么？因为现在还没有人说你的故事，现在别人听完之后，我感觉水流开大点，下一杯到他这儿啊，到他这儿。没有人丧失这人品。现在我来说关于萨琪玛的事儿了。太好了，我要听听这个啊！听完了更怀疑他了是吧？我来说一下为什么我要去嫉妒他的才华。没错，我推断萨琪玛他绝对不只是一个养马的人啊，他是一个非常有才的人。哎，因为我去他的马厩里搜到了一首诗。哎，今夜你并没有来，我的爱还一直在，别让我所有。嘎嘎！今夜你并没有来，我的爱还依旧在。别让我所有等待变成了一片空白。哎，痴痴等你的马夫。哦，这首诗的名字是叫黎明吗？这首歌叫《今夜你会不会来》，这个马夫叫黎明，马夫叫黎明啊。然后紧接着找到了第2个触发秋香的点。哎。这有一个秋香的手帕和也是一个膜，而且这个膜它也过了很长的时间。你的膜是说是我那馒头吗？对，是一个东西哈，是一个东西哦。你是西安的哈，那叫膜啊。然后我突然想到了什么呢？在那一天河护院收到那个膜的时候，是不是这个人也在场？哎。这个在场的人，也就是萨琪玛，也拿到了这个膜。他的这个成色比我的那个新很多，他肯定是在我后边。那就说秋香有烤膜的习惯，秋香就是名模。这个秋香到底是谁？我们暂且存疑。接下来我们还有一个重要的消息，叫唐才子。哎，又出一新人。因为我去萨琪玛马厩里搜到了一首诗。哎，后面这个落款写的是唐才子。后面还搜到了很多证据，你看这个，比如说
小鸡啄米图落款唐才子，还有唐家霸王枪，还有别人笑我太疯癫，我笑他人看不穿，还有还我票票拳，还有唐才子印。也就是说，我们现在基本上可以推断，你不姓萨，他就是唐才子，他就是唐才子。哦。桃花坞里桃花庵，哎，就是这桃首诗。花庵下。桃花仙，桃花仙人种桃树，又摘桃花换酒钱。我快抬不住了，你快下来！不服了。既然大家已经揭穿了我的身份，我也没什么好羞涩的了。另外3个才子，除了已经死去的那位，还不速速下跪？江南4大才子之首在此，太子在此。太子，哎，太子。然后紧接着这一张非常非常的重要。马厩里搜到了有3个头像，头像上面其中有2个画了叉，有1个打了勾。这打勾的是谁呢？就是我们今天死的真才子。另外2个叉是一个是大才子，还有另外一个是张才子。还有一个很重要的点，大家记不记得萨琪玛来的时候说他的编号是多少？9527，那上面只有一张牌叫7259。这7259是谁？这个故事且听我慢慢说来。家中8个夫人，时间管理大师。我是心又悲，我是心又痛。8个老婆如豺狼恶虎，人家当我享尽其人福，其实空虚寂寞下狼灾，下狼灾。真的吗？1周才7天，你8个媳妇儿？没有双休日的，还有下午茶。下午茶，对。有的时候心里边也会琢磨着，如果找不到人间真爱，此生岂不虚度吗？就在这个时候，我们去游玩，赶上甄府，在景区庙里进香，又看见一姑娘，好朋友就说：“哎，听说甄府有一个丫鬟，貌美如花，美若天仙，沉鱼落雁。”我当时就想，何不找个机会去会一会啊？于是我们就扮成了乞丐。结果没想到，所有的这些甄府里的小姐丫鬟看见我们都躲得远远的，只有秋香满含着爱心，给了我一个馒头，而且还握着我的手说：“不够，再说。”所以我就想，何不先进入甄府，打探打探。于是我就编了一个故事。Action！小人本住在江南的城边，家中有屋又有田，生活乐无边。怎知遇到洪水，将我全家冲出田园，流落在街边。为了养家和糊口，我不慎来当奴仆，把自己作贱，来作贱。我背这么熟啊，真棒！来作贱，好爽啊！对着你喊来作贱，结果真是贱。这后来就被甄府录取了。萨琪玛是什么由来？我是2个月前庆奢23年11月7日。哦，1个月，就1个月，嗨，我以为啥呢？但我成为唐才子已经很多年了。但是问题是，他并不知道你是唐才子。哦，没关系，我观察他5年了，我只没开口。你知道为什么我1个月他就愿意跟我？我只知道你来了1个月之后他就不见了，你这个扫把星。哎呦喂！那你为什么不承认你的马夫这些信是你写的呢？对呀，确实写给真真的那2封情书，完全不是出自我之手。
我绝不知情。哦，对，因为你喜欢的是秋香。过了一段时间以后，我用我的才华打动了他，他答应跟我约会，就在我们的马厩里。输了。在那个夜晚，天上闪着亮晶晶的星星。哎，怎么抄袭我的了？风轻云淡，云淡风轻，那是考研型的。什么对话？我们两个坐在马厩里聊起了诗句，这时候他突然吟诵出了那首《桃花坞里桃花庵》。桃花庵下桃花仙，哎，我当时心里一咯噔，我说这真的是一个有品位的女孩子呀。然后我们俩就聊的诗词歌赋，聊到真的是酣畅淋漓。这个时候天即将拂晓，他要离去，然后我借机向他表白，但是他跟我说了一番话，我已经看上了一个才子，但可惜地位悬殊啊，此生不敢做太多的奢望，就让这份情感长埋在我的心里吧。拒绝我呢，还是拒绝我呢？好感人呢。他就这样，我也不知道他这算是拒绝我呢，还是拒绝我呢，还是拒绝我。反正他就这样走了。我当时才想，整个甄府上下说到才子，那只有真才子。但是真才子，人家是有夫人的，秋香爱上真才子，意味着这个情感是要付出巨大代价。所以我也默默地祝福秋香，也就没再去打扰。没过多久，甄夫人死了，很多人都在传闻说是秋香偷了东西，被夫人发现，然后把夫人推下井锅。我肯定是不相信嘛，所以我就到处找秋香。最后我找到了一个目击证人，是一个江边的渔夫。他说12月7号那天晚上，也就是说发现甄夫人尸体之前，有一个女子淹死了。渔夫亲眼看见有一个才子追着一个貌美佳人在河边狂奔，然后追上了之后一番扭打，他将貌美佳人推入河中淹死了。渔夫他说那个人还穿着才子的衣服，我把我所认识的3个才子画了一个像。渔夫指着真才子说就是他。他说那个女孩子在掉入河中之前，身上还落下了一个重要的物件。我一拿这个物件一看呀，就是秋香的牌子。因为我们每个在府上打工的人都有一个名号，它是7259。杀鸡来了。所以我的杀鸡就是那个画像打着勾的那个真才子，我认为是他干掉了秋香。行，所以新朋友，你认为是谁是凶手？我现在觉得杀气比较大的是唐东义。我们讲一下沏茶啊，沏茶非常的精彩。哦，你的故事来了，沏茶。我来，我来了。我们在他的房间里发现了一个图，接受过面目全非角的易容之后，需要按图每日搓脸500下、打脸500下、嘟嘴500下，才能保证易容之后的容颜不发生变化。沏茶是整过容的。哦吼！你的真实身份是什么？哎，这是夺命书生给他留下的使用守则。这个时间点是12月12日，也就是正好20天前。面目全非角20天前。然后在沏茶的房间里边发现了唐伯虎的诗集。下面写着红字的批注：我挑夫君也要如唐才子这般，他要是出口，必须成诗句句必押韵。这说明他是暗恋唐才子的。他的身份是谁呢？哦，我就说他是秋香。
的确，秋香没有死，没有死。是不是你？是不是？秋香是不是你？就是我。棒！哎呦，棒！一点都想不到。悔恨。各位公子好。我借机向他表白，但是他跟我说了一番话，我已经看上了一个才子，但可惜地位悬殊啊，就让这份情感常埋在我的心里了。哼！唉。谢谢。哦，秋香看上他了，你看看，那么爱你的人，你走吧。我是头号崇拜者。你踏踏实实做过书粉不行吗？大家吃好喝好啊！今天吃好喝好。你把前面8个我收拾干净了，再来说这东西。我得慢慢来，你走。如果我也会写诗，你会考虑我吗？会，但是要押韵。押韵还不容易。沏茶的房间里边还有一个包裹，里也发现了这个馒头。旁边写着：“夫人，一馒头之恩，我一定会回府为你报仇的。”这个显然是8成新的，刚才那个是95成新的，然后最前面那个是98成新的。馍的得到应该是很早以前，但这个条子应该是最近写的。对。旁边一块的还有一张字条啊，上面写着：“爹娘，事到如今，孩儿终于明白所遇非良人。一直以来，我都以为他是真心爱我，想要与我白头偕老，可他却一直都在欺瞒我，甚至这1年来还控制了我的人身自由。爹娘，在你们收到这封信以后，请务必来救我。”这是在你那儿发现的，说的是谁呢？真。对。我呢是一个身世非常凄惨的孤儿，我从小是一个乞丐。有一次就人贩子要来抓我，要把我卖掉，这个时候在街上我遇到了甄夫人，然后甄夫人不仅仅救了我，她还给了我一个馍。当时这个馍对于我来说就是生命中的光和救命之恩，所以我就舍不得吃，我就一直把它留着，留到了现在。所以我对它是一直抱有感恩之心。救命之恩。而且重点是，他把我带回了甄府，做他的贴身丫鬟，都是把我情同姐妹一样的带着，像家人一样的。所以对于甄夫人这个恩，我是到现在都记在那里，以8成新的2手包为证。以后你跟了我，不用再买2手包了。早干嘛去？你为什么要伪装成马夫？真的是不早点暴露身份。也就是那个渔夫说，有一个女子被推入河中淹死，应该是一个事实陈述。是这样的，事情的经过让我不堪回首。想到这件事情，我整个人都不好了。哦，现在也没有多好嘛？你是那个李岩，要不要先把票全打？还不能打，现在无法平静的一件事。可以打吗？因为我一直心目当中觉得还不能，就一直心目当中都觉得那个甄夫人和甄才子是很相爱的2个人，在我看起来。结果呢，12月7号这一天，我在路边捡到1分钱。正在行走的过程中，我突然看到了甄才子拉着甄夫人，那时候甄夫人已经没有什么动态了，就是一直把她拉到井边，他把甄夫人推下井。就你说没有动态是什么意思？就是拖着。对，没有在比如说挣扎打闹，没有挣扎，没有动没有这种。
12月8号早晨他伪造成坠醒，对吧？实际上他12月7号晚上已经死了。对，然后呢？然后我就惊呆了，然后我就尖叫了一声，结果这一叫就被他听见了，然后他就看见我了，他就跟我一路跑，我一直跑到河边，实在是没有力气了，他就把我追到了。我手无缚鸡之力，他直接就把我推下河了。然后推下去过程当中，中间我就没，然后我就醒来了。醒来的时候我已经在河边了，但在河边的时候我就检查我整个身上所有的东西，我发现我掉了2样东西。2样？对，第一件东西是甄夫人送给我的手环，带有金桂图案的手环。啊，菜市场的人给我的消息。然后呢，还有一个是我的工牌。对，工牌是渔夫给我的消息。因为甄夫人对我情同姐妹一样，但是她在我眼前，让我看着她亲眼被杀了。明白。我就要回来复仇，但是我不能以秋香的那个状态我回来，这样子的话，真才子就知道你没死，一定会杀我灭口的。所以我就找了一个就是很厉害的真人，就给我来了个就是这个。所以我就找了一个，但没有办法解释这个呀。很厉害的真人。解释什么呀？这个被囚禁的带着金桂图案的是谁？是谁？我觉得是这样的，因为我跟真才子要秋香的下落，他不能跟我讲秋香已经被我给杀了。然后真才子在现场捡到了这个金桂手环，同时他利用这个线索骗我说秋香被我囚禁起来了。于是我就信了，但是他万万没有想到这会形成我的杀机。这个求救信是谁的？哦，是这样的，12月7号还发生一件事情，就是在案发前面的下午，然后甄夫人给了我一封信，她是希望我给就是她父母寄回去。然后当时因为那天实在太忙了，所以我想说，那要不然我明天再寄。哪知道我晚上就看到了这一幕。所以侦探，我们每个人的杀机是什么？你们每个人的杀机差不多出全了吧？大才子是因为怀疑甄夫人之死与真才子有关。问的他没想到问完了之后，第一个说的就是他。唐伯虎是因为怀疑秋香之死与他有关。秋香是为了替夫人报仇，和是因为秋香被他控制，被他囚禁，而新朋友是因为黛比还有情。还有一点，就真才子为什么要杀真真，我们不知道啊。哎，对，他不是先有封信说本来以为他是真的爱你。对，那中间一定还发生了什么是我们不知道的。还有一个关于这个装置，刚才一直没有人讲。实际上，这个灯的那个蜡烛台上和这个弩的扳机上是绑了绳的，各一股绳，大概在这个花台的这个位置，绳头藏在雪中，雪下面已经断了。那我就有一个疑问啊，这2个绳绑成这样的装置之后，实际上如果假设有人牵这个绳的话，是拉一下灭灯，拉一下射箭，对吧？对。但是会在众目睽睽施惠之下，一个人手里拽着2根绳，我左蹬一下右蹬一下吗？现在2个最大的谜团身份的人，一个是被囚禁的这个戴镯子的女子，还有一个是救马夫，没有人认这个事儿。还有一个是装置真正怎么去复原它，还有4号位真正的意义，以及最后这个4号位怎么到第6个的时候盘子能停到他面前？对，行，那我们就带着这些疑点进去吧。你觉得是谁？就是我刚才想到，我觉得是最后3个人里面的。我倒觉得这3个人一起抓是个障眼法。我觉得和大的问题比较大。我反倒觉得大，因为他是府外的人，我觉得他到府上去设置一个这么复杂的机关的可能性不大。他敢办这个诗会，
他做这个弊应该是有被提的。我觉得他背不背是不重要的。知道死者一定要抽4号位的时候，他就可以提前去布局了。但是按你这么说，其实不需要他去知道死者自己故意想抽4号位，就是他利用死者自己做的这个手脚，你明白吧？其实这个事情就没有关系了，重要的就是能确保他在那个时间点上去。那你觉得谁更可能？真才子，奴家想您，快些解决他吧。好牡丹姑娘，真才子，他对甄夫人不比别人都狠呐。我小时候跟甄夫人是一对啊。甄公子娶了我小时候心爱的女人。凶手他在等一个仪式感，他恨。请问你的计划是什么？我想让他身败名裂。他有好几个代币。不是，谁是代币？哎，他的所有东西都是假的。你也整容了？我就是。你们俩谁是真的？你是谁？你不要跑！这还有你是毒。稽查，我们是找下毒的还是找放箭的？今天已经很难玩了。我觉得是一个高能的天才。